当发生阶级碰撞的那一刻，敢问阁下如何应对？你开着200万的保时捷 Taycan Turbo S， 在自己的圈子也是顶尖的存在，在路上看谁不爽你就崩谁。可是有天你带女朋友回家，在路口遇到了一辆小米SU7 Ultra， 女朋友说旁边那辆车好像和我们的一样。听到这，你不屑地笑了一声。由于没关车窗，对面的小米车主也听到了你的嘲笑，但他并没有说什么。这时绿灯亮起，小米SU7 Ultra 直接一脚地板油冲了出去，无论你在后面怎么追都追不上，直到下个路口你才看到在那停着的小米。你上前问他你这是什么车？